现在是2021年10月27日下午，我这个视频是讲一下我最近的一段神奇的治疗腋下淋巴结痛，腋下痛，有可能是因为我打了这个防疫针，这个肺炎防疫针在这里打了，这个我在网上看到这个有一个文章就说打这个COVID-19 就是预防新冠肺炎这个针，这种防疫针的副作用，其中有一部分人会引起这个腋下痛淋巴结痛肿痛这样子，有些人还肿得比较厉害一点但是上面也没有说到什么好的治疗方法，他就说大概是延续2到3个月会自然的消退，有可能有些更长一点时间，这个是一个正常的反应。他说是打了这种疫苗针的正常反应，说不要紧，不要紧，可以在经过一段时间会自行恢复我这个呢，所以我看了文章就觉得可能我这个痛跟这个打那个肺炎的疫苗针都有关系，因为上面都说了除了这个打新冠肺炎疫苗针之外，另外打感冒的预防针或者其他的疫苗针也会可能是引起这样的反应所以我就觉得这跟打那个疫苗针有可能是因为这外面是打了针，然后进入到这个腋下就产生了这个反应，这个免疫的反应有可能是这样引起痛。另外我还有之前我当时也打了这边有一个感冒针是吧？这个主要是打这个疫苗针，我感觉到有关系然后在这个之前我2个月已经有2-3个月感觉到这个腋下有点不舒服了，有些东西好像隔在那里，冲凉的时候洗澡的时候有些不舒服在里面隔着那里所以我因为我以前也做过这方面的检查，也担心有出现这种情况，因为之前2年断断续续有偶尔出现这种情况这一次呢就除了出现这种情况之外，我这打了这个疫苗针之后就出现痛了之后，我就想到有没有可能其他问题，所以我有个担心，想去找医生看，也想去找那个去找个再做那个 B 超的检查，看确定有什么问题，就跟我网上查到这个，好多人都担心这个打了疫苗针新冠病毒预防疫苗针之后出现这种副作用，使让一部分人产生担心，去看医生做检查这就是这种情况。我呢在之前我自己用按摩，这大约是1到2天左右时间按摩然后冲凉的时候洗澡的时候用热水又淋它，再结合按摩，结果不行，发现按摩这个越按越痛结果在第3天的时候特别的痛在网上呢，在有些视频也讲到腋下痛可以用按摩作用来缓解或者清除，但是我这个按摩不行，按摩完之后经过实际应用是解决不了，而且还痛一点，所以我就在路上，我就第3天的时候，我就早上出发去看那个想去看医生，但结果在路上运用起这个这个物理微能量修炼法这个招式往下面压下去因为我最近是做视频讲到那个猫自己打呼噜它自己本身就具有那个治疗作用，猫有9条命，就是因为它自己的我自己的物理微能量来分析它有9条命，生命力那么强，其中一个本领就是说猫经常每天到傍晚或者在白天它休闲的时候或者行进的时候也会做
整个腹部啊，在那里打咕噜啊，这样子，这个打咕噜的能量就起到对自己的整个器官跟四肢有一个用能量震动这种相当于按摩作用，相当于的这个机器那个按摩作用，猫是打咕噜嘛，这样真的我自己验证了这个打咕噜确确实实有这个用我10多年来修疗这个物理微能量修疗法这个原创这个修疗法的一些观念论点和经验来判断。我在学猫打咕噜的时候，确确实实产生一个很好的自我感觉到是一个明显的物理微能量物理治疗作用，这样子。所以我这次在路上做了这个学猫这个修疗，惊奇的发现，我就有一面开车一面这样子，结果这个腋下痛。现在回忆起来，大约这从15分钟开始就应该是开始出现效果了。到我回到家里有20分钟到30分钟，就结果回到家里一摸呢，好像好多了。我就回想在路上我做这个物理震荡啊，是否就真的要对这个腋下这个疼痛产生了作用呢？因为当时我确实是有这个意念学猫打咕噜，这样打下去吗？结果回到家里面大概有60%的疼痛已经消退了。后来晚上我吃晚饭也继续做，一面做事情，一面做家务，也一面因为我这个物理微能量修疗法的特点之一就是你可以在路上开车做事情办其他事都不影响你，这打咕噜就在自己胸腹中运行这个物理修疗机器，这样子就如猫打咕噜一样子，这样子，结果就产生了那么神奇的效果头一天就开始了，松了很多了，然后第2天、第3天我继续用这个，结果非常见效。第3天基本上有90%的疼痛没有了，彻底消除了，基本上消除了。然后我等到第4天、第5天，今天摸下去摸按摩或者怎么冲凉，怎么去摩擦它，一点都不痛。说明这个我这个打这个物理微能量修疗法，这个这个学猫这个打咕噜，这怎么解释也好，就是这个物理的微能量的震荡解决了我这个腋下痛的问题。网上我查过没有这种功法的应用可能是真的我是唯一的吗？有可能是那么我就把它做成一个视频。我觉得我看网上说到那个打这个 COVID-19 疫苗针跟那个打新冠肺炎这个防疫针会出现这个副作用，有许多相当一部分人，特别女性会在腋下产生腋下肿痛这种情况出现，我就把它总结出来拍成个视频，看看能不能够给那些相当一部分人有一个参考，有一个借鉴作用，给他打开一道门，认为这个腋下痛可以运用这种物理微能量修疗，相当于这个动物猫家养的猫他自己打呼噜几百万年进化过来的本领，生命力顽强的本领，能够促进修复